我年輕嘅時候，很早就明白一件事：人在這個世界上，不能只靠善良生活。善良是好的，可是沒有界線的善良，最後很容易變成別人眼中的理所當然。一個人如果每一次都笑着答應，每一次都不好意思拒絕，每一次都把自己的時間、金錢、體力先拿出來給別人用，久了以後，別人不一定會更感激你，反而可能會慢慢看輕你。我不是在富裕中長大的，小時候家裏遭遇變故，離開故鄉，到香港重新生活。父親早逝，我很早就離開學校，到外面工作。那個年紀的孩子本來應該坐在教室裏讀書，可是我已經要學會看人的臉色，學會在社會裏站穩，學會用一點一滴的努力換一口飯吃。那時候我就知道，窮人最怕的不是沒有錢，而是連自己的尊嚴都守不住。你對別人好，這沒有錯，可是你若好到沒有原則，好到讓別人覺得不用問你也可以拿走你的時間，不用尊重你也可以得到你的幫助，那麼這份好就會慢慢失去價值。第一次你幫他，他說謝謝；第二次你幫他，他覺得你人很好；第三次、第四次、第五次之後，他心裏可能就不再覺得那是恩情，而是覺得反正你本來就是這樣的人。家庭裏也是如此，父母為了孩子把錢省下來，把病忍下來，把自己的生活放到最後，原本是出於愛，可是如果這份愛沒有界線，孩子久了可能不會覺得父母偉大，只會覺得父母本來就應該如此，朋友之間也是如此。你每次主動聯絡，每次請客，每次替人收拾殘局，時間久了，對方不一定把你當貴人，可能只把你當方便的人。我做生意多年，看過很多人，也看過很多關係，無論是買賣還是人情，最怕的都是沒有價值的付出。一件商品如果永遠被賤賣，市場不會尊重它。一個人如果永遠把自己放得太低，別人也不會替他抬高。你自己怎麼對待自己，別人往往就會照住那個方式對待你。所以我想告訴各位，做人要善良，但善良不能沒有門檻。你可以幫人，但不要讓人以為你隨時都可以被使用。你可以體諒別人，但不要體諒到最後，連自己的辛苦都沒有人看見。你可以愛家人，但不要愛到把自己的一生全部交出去，最後只剩下委屈和疲憊。真正成熟的人不是變得冷漠，而是懂得把善良放在正確的位置，該幫的時候幫，該停的時候停，該說不的時候就要說不。你不需要大聲，不需要生氣，也不需要責怪任何人。你只要從今天開始，把自己的界線慢慢立起來。人到了一定年紀，要明白一個道理：你若不先珍惜自己，別人很難長久珍惜你。你的時間有價值，你的健康有價值，你的心力有價值，你的善良也有價值。不要讓他們變成別人隨手可取、用完即忘的東西。一個人可以謙和，但不能廉價；可以厚道，但不能沒有原則；可以退讓，但不能退到沒有自己。這不是自私，這是做人最基本的分寸。當你開始守住自己的分寸，別人才會重新學會尊重你。我常常說，一個人要成大事，最重要的不是他會不會說話，而是他在關鍵時刻能不能把話說得清楚。很多人一生吃虧，不是因為心不好，
而是因為拒絕的時候太慌張，太怕得罪人，太想讓對方理解自己，所以明明心裏已經不願意，嘴上卻開始解釋一大堆。不好意思，我那天可能有點事，其實我最近身體不是很好。如果不是因為家裏有安排，我一定會幫你。上次我也很想幫，只是後來真的太累了。你以為這些話是禮貌，其實在很多關係裏，這些話會讓你變得更弱，因為你說得越多，對方越覺得你不是在拒絕，而是在等他說服你。你把理由講出來，他就會開始找方法拆掉你的理由。你說身體不好，他說只是一下子而已。你說有事情，他說改個時間就好。你說很累，他說這次幫完就好。到最後，你不是在表達決定，而是在接受審問。我年輕做生意的時候，很早就明白這個道理。談生意不能含糊，條件就是條件，價錢就是價錢，交貨時間就是交貨時間。如果你每一句話後面都留一個洞，對方就會從那個洞走進來，把你的底線一點一點往後推。做人也是一樣，界線若講得含糊，別人就會以為那不是界線，只是暫時的猶豫。真正有分寸的人，拒絕不需要太多解釋，拒絕不是吵架，也不是翻臉，更不是不近人情。拒絕只是告訴對方，這件事到我這裏不能再往前走了。語氣可以溫和，態度可以客氣，但內容一定要清楚。你可以說這次我不方便，你可以說今天我已經有安排，你可以說這件事我不能答應，你可以說我只能做到這裏。說完就好，不要再往後加一長串理由，因為理由一多，對方就會以為他還有機會。你愈想證明自己不是壞人，愈容易把自己放到低位。你愈怕對方不高興，對方愈容易看出你的不安。人性很現實，一個人如果知道你害怕失去關係，他就可能用這份害怕來推動你。很多父母對子女也是這樣，孩子臨時打電話來說，媽，今天幫我顧一下孩子。明明身體不舒服，明明早就有自己的安排，卻不敢直接拒絕。於是開始說，媽媽，今天腰有點酸，可是如果你真的很忙，我看看能不能撐一下。這句話一出口，孩子聽到的不是媽媽不舒服，而是媽媽還可以勉強。久了以後，孩子不會知道你的極限，只會知道你最後都會讓步。所以人到晚年更要學會一句話，不要用解釋換取別人的允許。你的人生不需要每一次都得到別人的批准。你的時間、你的身體、你的安排本來就應該由你自己決定。我不是叫你變得冷硬，相反，越是有修養的人，越能用溫和的方式說出堅定的話。最好的拒絕是臉上沒有怒氣，聲音沒有怨氣，但意思非常清楚。這樣的人，別人反而不敢輕易冒犯，因為他們知道你不是情緒化，你只是有原則。從今天開始，當有人向你提出不合理的要求時，先停3秒鐘，不要急住答應，也不要急住解釋。先問自己一句，這件事我是真心願意，還是因為害怕被討厭才答應？如果答案是後者，就要學會短短地說不。這次不行，我不方便，下次請提前說，這超出我的能力範圍。短短幾句話足夠了。你不需要把自己的人生攤開來給別人檢查，你也不需要把自己的辛苦說到讓別人同情才有資格拒絕。
真正有價值的人，不是靠抱怨換來尊重，而是靠清楚的界線讓人明白，這個人善良，但不能隨便對待。我一生做事有一個很重要的原則，真正有力量的人不一定要大聲，很多時候最有力量的改變不是用嘴巴說出來的，而是用行動讓別人看見的。一個人如果每次被冒犯就急住解釋、急住爭辯、急住發脾氣，表面上好像是在保護自己，其實很多時候反而把自己的位置放低了。因為你越激動，對方越容易把問題轉移到你的情緒上。他本來越界了，可是你一生氣，他就會說：你怎麼這麼敏感？有必要這樣嗎？我只是開個玩笑而已。到最後，原本應該面對錯誤的人變成了你，這就是很多人在關係裏吃虧的原因。明明受委屈的是自己，最後還要替自己的情緒道歉。所以當別人越過你的界線時，第一件事不是吵架，而是把原本過度吸出去的東西慢慢收回來。你可以仍然有禮貌，見面照樣點頭，說話照樣平和，該有的基本尊重照樣維持。可是以前你主動做的事，不要再主動做。以前你每次都替他安排，不要再替他安排。以前他一通電話，你就立刻放下自己的事情，不要再立刻放下。以前他不開口，你也猜他的需要，從今天開始不要再猜。這不是報復，這是把關係放回正常的位置。我年輕做生意的時候，見過很多這樣的情況。有些客戶一開始很客氣，等到你一次又一次讓步，他就開始把你的讓步看成應該。他今天要你提早交貨，明天要你降低價格，後天又要求你承擔原本不該承擔的責任。如果你每次都笑着答應，他不會覺得你偉大，他只會覺得你還有空間可以被壓低。後來我明白，商場上的尊重不是靠討好換來的，而是靠規則建立的。你可以重視客戶，但不能讓客戶決定你的全部底線。你可以珍惜關係，但不能讓關係吃掉你的原則。家庭也是一樣，朋友也是一樣。有些父母對孩子太過主動，孩子還沒開口就先問錢夠不夠，要不要我幫你，孩子要不要我帶。剛開始孩子會覺得父母很疼他，可是時間久了，他可能就不再感恩，只會覺得父母本來就該幫忙。等到有一天父母累了，做不動了，孩子反而覺得奇怪，以前都可以，為什麼現在不行？這時候如果父母開始哭訴，我為你付出這麼多，你怎麼可以這樣對我？孩子未必會真正醒悟，有時候他只會覺得壓力很大，甚至覺得父母在情緒勒索。更好的方法是安靜地把多餘的付出收回來。孩子臨時要求幫忙，不要馬上答應。你可以說：這次我已經有安排，下次提前說。孩子把你的幫忙看成理所當然。你可以說：以後這件事你們要自己先處理。朋友總是找你救急，卻從不在你需要時出現。你可以減少主動聯絡，不再隨叫隨到。你不必宣佈自己變了，真正成熟的改變不需要大張旗鼓。你只要安靜地不再做以前那些讓自己委屈的事。人很敏感，關係裏的氣氛一變，對方自然會感覺到。他會發現這個人還是很客氣，但是不像以前那樣容易被使用了。他會發現
這個人沒有生氣，但門檻變高了。他會發現，如果自己不懂尊重，這扇門可能不會再那麼容易打開。這種安靜的退後，比100句責備更有效，因為你沒有攻擊他，他沒有理由反擊你；你沒有羞辱他，他沒有理由指責你。你只是把原本不該無限供應的時間、心力和善意收回來，這就是一種很高明的界線。做人最怕的是一邊抱怨別人不珍惜自己，一邊又繼續把自己放在隨時可用的位置。你若每次都替別人打開門，卻又怨別人進來得太隨便，問題就不只在別人，也在你沒有守住那道門。所以從今天開始，不要急住責怪誰，先看自己哪些付出已經過度了，哪些幫忙已經變成習慣了，哪些關係已經讓你長期疲憊，卻沒有得到基本尊重。然後安靜地收回一點，不是冷漠，而是清醒；不是絕情，而是有分寸；不是不愛，而是不再讓愛變成傷害自己的理由。一個真正有價值的人，不需要靠爭吵證明自己的價值，他只要停止把自己放得太低，別人自然會重新看見他的重量。我看一個人，不只看他有沒有能力，也看他穩不穩。能力可以讓人一時走得快，穩定卻能讓人一生走得遠。做人做事最怕的不是慢，而是今天一個樣子，明天又一個樣子。今天高興就什麼都答應，明天心情不好就什麼都翻臉。這樣的人，不管他本意多好，最後都很難讓人真正尊重。年輕時我做生意最深的體會之一，就是信用不是靠一句漂亮話建立的，而是靠長期一致的行為累積出來的。你說今天交貨就今天交貨，你說這個價格就守這個價格，你說這個品質就維持這個品質。一次兩次，別人可能只覺得你還不錯，10年20年都如此，別人才會把信任放在你身上。家庭關係也是一樣，很多父母晚年被子女看輕，不是因為他們不愛孩子，而是因為他們的標準太容易被情緒改變。今天心情好，孩子要什麼都給；明天身體累了，孩子一句話就讓你生氣。今天說沒關係，爸媽幫你，明天又抱怨你們怎麼都不體諒我。這樣久了，子女不一定會反省，反而會學會看你的臉色。他們不是尊重你，而是在猜測你今天的情緒。真正有分量的人，不會讓自己的情緒成為別人的天氣。你可以疲倦，可以難過，可以有不舒服的時候，但你的基本態度要穩。該客氣的時候客氣，該拒絕的時候拒絕，該守住原則的時候守住原則。不要因為今天心軟就把底線放掉，也不要因為今天委屈就把禮貌丟掉。一個家庭裏，如果長輩有固定的原則，晚輩反而會安心。比如說，幫忙照顧孫子可以，但一周只有固定幾個小時；給孩子金錢支持可以，但只在能力範圍內，而且不能一次又一次變成無底洞。聚會可以參加，但不能每次都為了配合別人而取消自己的安排。這些原則一旦固定下來，剛開始別人可能不習慣，但時間久了，他們就會明白這個人是善良的，可是不能隨便推動。我一生在商場上見過太多人，真正值得合作的人，往往不是最會說話的人，而是最穩的人。你知道他答應的事會做到，你知道他拒絕的事不會反覆，你知道他
不會今天為了討好你破壞規矩，明天又因為不高興推翻一切。這樣的人，別人心裏會有敬意，因為穩定本身就是一種力量。人到晚年更要收這種力量，不要讓自己的善良隨情緒忽高忽低，不要讓自己的付出今天過多，明天怨恨。你要先替自己定好規矩，然後安靜地照住規矩走。別人急你不急，別人推你不亂，別人不高興你也不必立刻退讓。真正的品格不是從激烈的話裏來，而是從長期穩定的態度裏來。你若穩，關係就穩；你若有原則，別人就會知道該怎麼對待你。你若不再隨着情緒搖擺，別人也就不容易把你搖動。記住，一個人被尊重，不是因為他永遠答應別人，而是因為他永遠清楚自己能答應什麼，不能答應什麼。這份清楚，時間久了就會成為你身上的重量。而有重量的人，別人自然不敢輕看。人到了一定年紀，最容易犯的一個錯，就是把自己的時間全部空出來，等別人來安排，等孩子打電話，等朋友約你，等親戚有事找你，等晚輩需要你。你以為這叫重感情，其實時間久了，別人會慢慢覺得你的時間不值錢，因為你永遠都在那裡，永遠都可以被叫出來，永遠都可以配合。我年青時在香港打拼，最早學到的一件事就是時間不能空等。窮的時候，如果你把時間拿去等機會，機會未必會來；但你把時間拿去學習、工作、累積能力，機會來的時候，你才接得住。後來做生意也是一樣，一個人若沒有自己的節奏，永遠跟着別人的要求跑，最後不是辛苦而已，而是會失去主導權。家庭裏也常常如此，很多父母退休以後，生活突然空了，就把孩子當成全部。孩子說這週要回來，就從星期一開始準備買菜、打掃、等電話，心裏一天一天算住。結果孩子臨時說這週太忙，下次再回去。父母嘴上說沒關係，心裏卻失落一整天。久了以後，孩子不是更感激，而是覺得父母的生活都在等他們。這時候探望父母不再是親情，反而變成壓力。人與人之間最好的關係，不是一方永遠等待，另一方偶爾施捨時間。真正健康的關係是彼此都有自己的生活，然後選擇在合適的時候相聚。你若把生活過得太空，別人就會把你的空當成理所當然。你若把生活過得充實，別人才會明白，見你一面也需要珍惜。所以不要做一個隨時可以被叫走的人。孩子問你今天有空嗎？不要立刻說有，你可以說我看一下今天的安排。朋友說出來坐一下，你也不必馬上放下手邊的事。你可以說我今天有自己的事，下次提前約。這些話不是冷淡，而是在告訴別人，我的人生不是空住，等你來填滿的。一個人晚年最重要的功課，是把自己的日子重新安排起來。早上可以散步，下午可以讀書，固定時間運動，固定時間和朋友喝茶，固定時間做一點自己喜歡的事。不要小看這些安排。當你的日曆裏先有自己，別人就不容易把你的時間整片拿走。當你的生活有內容，別人也會重新看見你的重量。我做企業多年，深知一個道理：資源越稀缺，
越要被珍惜。時間也是資源，你若毫無保留地把時間交出去，別人未必感恩。你若懂得安排，懂得保留，懂得選擇，別人才會知道你的時間有價值。不要因為怕寂寞，就讓自己變成別人臨時使用的人。寂寞可以用學習、運動、朋友和內心的安定來填補，但尊嚴一旦被消耗，就很難再補回來。從今天開始，先替自己安排一件事，哪怕只是20分鐘散步，哪怕只是讀幾頁書，哪怕只是泡一壺茶，安靜坐住，這都是你對自己人生的尊重。你先把自己放進時間表裏，世界才會知道你不是沒有生活的人。記住，人不是因為一直等待而被珍惜，而是因為活得充實而被尊重。你不需要拒絕家人，也不需要疏遠朋友，你只需要讓他們明白你愛他們，但你的生命不只是為他們空住。當你不再隨叫隨到，別人反而會開始學會提前約你、尊重你、珍惜你。這不是距離變遠了，而是關係終於回到應有的分寸。我常常提醒自己，也提醒身邊的人，幫助別人是一種美德，但主動把所有責任都攬到自己身上，未必是智慧。很多人一生辛苦，不是因為他不夠好，而是因為他太習慣先站出來，別人還沒開口，他已經說我來；事情還沒分配，他已經把最累的部分接過去；家人還沒求助，他已經把錢、時間、力氣都準備好了。這樣的人剛開始會得到稱讚，別人會說你熱心，說你可靠，說你是好人。可是時間久了，稱讚會慢慢變少，要求會慢慢變多，最後別人不再覺得你是在幫忙，而是覺得那本來就是你該做的。這就是人情最危險的地方，主動太多，恩情就容易變成義務。我年輕做生意時，很早就學到這個道理，做買賣不能總是自己先降價，自己先讓步，自己先把條件放到最低。如果你每次都主動退一步，對方不一定會感激你的誠意，反而會覺得你還可以再退。商場如此，人情也是如此。你若每次都先把自己放低，別人久了就會忘記你也需要被尊重。家庭裏更是如此，很多父母一看到孩子有一點困難，就忍不住先伸手。孩子房貸吃緊，父母先拿退休金；孩子夫妻吵架，父母先跳進去調停；孩子工作忙，父母先說孫子我來帶；孩子甚至還沒有真正開口，父母已經替他們把路鋪好了。這看起來是愛，其實有時候是在剝奪孩子學會負責的機會。一個人成熟，不是因為有人替他解決所有問題，而是因為他曾經自己面對問題。你若每次都搶在前面幫孩子承擔，孩子不一定會更孝順，反而可能越來越依賴，越來越不懂感恩。到最後你累了，他還覺得你變了；你停下來，他還覺得你不疼他了。所以真正有智慧的幫助，不是凡事搶先，而是等對方正式開口，讓他學會說請你幫我，讓他學會說明自己的困難，讓他學會承認自己需要別人的時間和心力。只有當一個人懂得開口請求，他才比較容易懂得感謝。若你連這步都替他省掉，他就很難知道你的幫助有多珍貴。你可以幫，但要在被請求之後幫；你可以給，但要在能力範圍之內給；
你可以照顧，但不能照顧到對方失去責任感，也不能照顧到自己失去生活。這不是冷淡，這是讓關係回到成熟的位置。從今天開始，請練習一件事，不要太快說我來。當你看到別人有難處，先停一下，問自己這件事是不是他自己應該先處理？他有沒有真正向我提出請求？我若幫了，會不會讓他下次更依賴我現在出手？是出於愛，還是出於害怕被說不夠好？很多人的熱心其實背後藏住不安，怕孩子不親近，怕親戚說閒話，怕朋友覺得自己冷漠，怕被人說沒有人情味。可是因為害怕而給出的幫助，最後常常換來委屈。真正穩重的人，不靠過度付出證明自己的價值，他知道自己的善意也需要被尊重。當別人請你幫忙時，你可以這樣說：我可以幫這一次，但下次要提前說。你也可以說：我只能幫到這個範圍，或者說這件事你們要先自己處理，我不適合全部接手。這些話聽起來簡單，卻能保護你的人生不被慢慢掏空。一個人越到晚年，越要明白自己的力氣是有限的，時間是有限的，心也是有限的。不要把有限的生命消耗在無限的主動付出裏。你不是不愛別人，你只是終於懂得，愛也要有分寸，幫助也要有門檻。記住，先衝出去的人，常常被當成應該；被正式請求後才出手的人，才容易被珍惜。善良不能太便宜，否則他會被人當成空氣。你要做一個願意幫人的人，但不要做一個隨時替所有人收拾人生的人。當你學會不再凡事先站出來，你的善意才會重新變得有重量。人走到晚年，最後要明白的不是怎樣讓所有人都喜歡你，而是怎樣不把自己弄丟。年輕嘅時候，我們常常以為關係越多越好，人情越深越好，別人越需要我們，就代表我們越有價值。可是活得久了，經歷多了，才會慢慢懂得，一個人真正的價值不是被多少人需要，而是他能不能在被需要的時候仍然守得住自己。我這一生從貧窮走過來，見過太多人情冷暖。人在低處時要忍耐，要努力，要學會低頭。但低頭不等於沒有尊嚴，忍耐不等於任人踐踏。真正成熟的人不是從不讓步，而是知道讓到哪裏就該停。不是不幫人，而是知道什麼樣的幫助會讓關係更好，什麼樣的幫助會讓自己被消耗。做人最難的地方是把善良和自重放在一起。很多人一善良就失去自重，一談自重又害怕別人說自己冷漠。其實這兩件事並不衝突。你可以待人厚道，但不必把自己放到很低。你可以照顧家人，但不必犧牲到沒有自己的生活。你可以幫助朋友，但不必讓朋友把你當成隨時可以使用的人。我做企業時一直相信，長久的事業不是靠一次冒險，而是靠長期守住原則。人生也是一樣。你若今天想被喜歡，就退一步；明天怕被責怪，又退一步。退到最後，別人沒有更愛你，你自己卻先失去了重量。一個人沒有重量，說話就沒有人聽；一個人沒有界線，善良就容易被當成便宜。所以從今天開始，要把自己從等待的人變成選擇的人。等待的人總是在問：你需要我嗎？你會不會生氣？你會不會離開？選擇的人
會先問自己：我願意嗎？我承受得起嗎？這件事有沒有越過我的分寸？這不是自私，這是清醒。因為只有清醒的人才能長久地愛人，只有不把自己耗盡的人才有能力真正照顧別人。如果孩子需要你，你可以幫，但要在你的能力之內。如果朋友找你，你可以見，但不必放下所有安排。如果親戚請你出面，你可以考慮，但不必每次都第一個承擔。如果有人因為你設下界線而不高興，你也不必急着內疚。你要記住，別人的情緒不全是你的責任。你有禮貌，你沒有傷害人，你只是守住自己的時間、健康和尊嚴。這樣的界線不是冷酷，而是成年人應有的分寸。晚年最好的狀態不是被所有人依賴，而是被人尊重；不是每天為別人的事情奔忙，而是心裏安定，生活有序，知道自己的日子仍然屬於自己。你可以安靜，可以溫和，可以慈愛，但你不能廉價。你可以打開門迎接值得的人，但不能讓任何人穿着鞋子隨意踩進你的心裏。最後，我想把這幾句話送給各位：不要用過度解釋來降低自己，不要用無限付出來換取關係，不要用犧牲健康來證明愛，不要因為怕失去別人就先失去自己。你要做一個善良的人，但不是任人使用的人；你要做一個有情的人，但不是沒有底線的人；你要做一個願意幫助別人的人，但也要做一個懂得保護自己的人。當你開始珍惜自己的時間，別人才會珍惜你的時間；當你開始尊重自己的界線，別人才會尊重你的界線；當你開始把自己當成珍貴的人，世界也會慢慢用新的態度對待你。人生到了最後，真正能陪你走遠的，不是討好所有人的辛苦，而是安安靜靜守住自己的底氣。善良要有價值，慈悲要有分寸。愛人之前，先不要忘了愛惜自己。這才是一個人晚年最好的體面，也是最穩的福氣。